这个形状似乎是天域纹，此事与天域有关。你这一口气憋这么长时间，这气机可不像是新进的炼神境啊！或许是因为我每日打坐，苦修不辍。那，你下头发现点啥子嘛？哦，湖底地基完好，高台断裂点在高处，说明爆破点在庙内，而不是在水底。这火药应该是被人偷偷藏进庙内的。湖底地基周边处有一圈石柱拱卫，其上刻着蝌蚪状的文字。大概像这样。这个形状似乎是天域纹，此事与天域有关。不仅如此，这地基周边的石柱像是按照某种特定的规律排列好的。而这种排列方式，应该是阵法。能在大凤京城排列布阵，司天剑。宁燕，此事似乎牵连甚广。